干嘛？我干嘛？我叫我们家少爷起床了。你开空调干嘛？开了11个小空调，让他休息一下，万一爆炸了怎么办？你看你生活习惯了，衣服总乱丢，抽电机不用了又给它拔掉，会爆炸的。你再玩1个月，看你开学怎么办？关门。